我要今天钓虾哦。对啊，好久没钓虾了。对啊。小佑好久都不让我钓虾了。我们好久都没有拿到虾竿，我今天拿到虾竿，我好兴奋哦！终于知道什么是虾竿了，它上面没有一颗可以卷的东西。靠水，都已经快忘记虾竿了。哎，今天你要用哪一支标？今天我用的是我们这一次去台南去卢小小具店买到的卢小小特仕版 A3，它上面有写一个3，有没有？这里有写一个3。好，今天就是用这支来跟大公拼的就对了。对，钓的怎么样？你钓2个小时吗？对，2斤多，2斤多，那不错啊。我今天使用的一样是乌溜仔 A3，但是我今天是钓长短，然后长短钩，我今天钓母虾，状况还不错。切切在那边，虽然刚刚还有掉到水里面，我不知道还跑了多少。对啊，我那时候看到你那个整难下去了。我那个时候就盒子一翻开，我就我是不是少了什么？你都在很上面。对啊。今天用的主要还是先用那个冰淇淋，看看效果怎么样。有讯号哦。有讯号喽。OK。第一次采用的时候。今天的底很漂亮哦，你们看看，你们看看。虾挺厚道。对啊。小潮正吃。今天我已经比小佑已经先早来了两个小时了，所以今天时间没有嘎好哦。那2个小时我的虾量也已经烤起来了。我今天是母的，有2斤半，还不错，讯号真的很好了。哎呀，其实乌溜仔很多人真的在问说到底该怎么配，其实我还是比较建议是说，长标在做配重的时候，我会习惯在水泡区旁边去做配重。哦，因为当你在水泡区旁边配重，配到它的临界点到的时候，是这支标最明的状态，而且也不会被水波拖下去。那你相对的你在进水区在钓的时候，那个讯号也是很 OK 的。哦，可是有些人常常会在进水区把讯号配到已经 over 了，然后每次都说啊，阿布为什么拉到水泡区，标都会直接被吸下去，无可厚非啊。哦，这个是一个会有很相对性的一个状态，所以各位还是要先去学会怎么配标会比较重要。哦，所以像小佑他有些时候不管怎样，任何一支标来，我们该有的第一个动作还是做配重。哦，不可能说就是做哪一支天明配哪一支标刚刚好这样的状态，还是要做点功课，是吗，佑哥？对。所以你那颗卷线器还没上吗？还没。我最近已经习惯有卷线器了，怎么办？讯号来咯。滚！这是还没睡的表情，这是刚睡了一下的表情。睡1个小时的表情。哦，是哦。讯号很好，讯号很好，拉力一半。看小佑在拉，真的也是一种享受啊。这支标真的很不错哎。很不错吗？对啊，很不错哎，你看。哦，讯号很好哦。有虾虾。你那什么表情？我们对面钓客的表情不是很好。对面钓客好面熟啊。是老婆哎。对呀。3只了。哇，这只好吃啊。对啊。只有手大。我也没有来。搞灰，你这时候他就要忙碌。他在这边永远的痛啊。我今天用的是我自己折的40公分的天平，就是我教各位折的那一种天平，然后配 A3 刚刚好。有了，我再加咬签，对我有加6号的咬签，2颗。所以如果说你
买 A3或 A4的话，除非你的天平很重，那不然其实 A3就够了。然后我是不太喜欢，就是你除了挂天平上去之后，你在子线上加了摇签，然后你在母线上还要再加摇签，那会变成一个砸掉的那个头重脚轻的下沉的时候会非常的会爬楼梯啊，所以浮标号数选到刚刚好就好了。除非是像特别重的那种天平，要不然一般来说 A3就够了。它这种的素材是孔雀的，孔雀，然后它的身形跟西景很像，你有没有觉得？非常像，它连壳都一模一样，它就只是上面涂装不一样。所以它在水泡区的稳定度其实也蛮高的。那我们就认真来看虾虾的讯号喽。虾虾的讯号，哎呦，这个死了。是的。今天虾体真的很赞耶！哇，今天虾体真的夸张了哦。对啊，今天虾真的很大只哎。对啊，这只真的很漂亮哎。那我们谢谢我们的阿布啦，感谢你推荐我一个这么好用的浮标。感谢我干嘛？谢谢秋潮啊，终于把这次的标尾改过了，有没有？我才不用啊！一大堆人在问我说标尾要再怎么改。我又有讯号嘞。你忙，但是至少真的它的这样改这样的标尾之后，整个目视度会高很多啦。之前的目数比较细，所以很多人买回去还要重改。对，那现在这一支已经都改好了，所以大家买回去就可以直接做掉了，所以简便性很高，而且一样改完之后价格也是一样，没有再加钱。Good。我上面还有印卢小小3个字。对，还有卢小小，这才是重点啊。卢小小特仕版。对啊，好像只有台南那一间有在卖的。没有错，对，就只有卢小那边有而已。长杆钩也好，天平也好，从 A2 到 A4 都蛮好用的。但是其实今天来讲，其实 A3 使用的状况来讲，我觉得蛮正点。我可以再多买个几支，库存用，对，可以哦。对。如果说你有去的话，再帮我多拿2支。这个就先不要录了，要不然等下到时候又说 A3 又被扫货了。我记得它好像只有出1版而已，这次买完就没了。目前听到的消息是这样。累了，回家睡觉，换你加油。拜拜拜。拜。体型真的很漂亮哎。对啊，那超大只，很大只哦。嘿嘿，真吃。
哎，有了，有信号了，不要那个。哎，你犯规哦！不抓啊！长到须须，超大只的。结算一下成绩吧。应该只有2斤多一点。先转一圈。这样大概是扣网子的话是2斤半。大只哦，哇，很粗哦。粗。很粗哦。16只。我觉得今天在这边钓，我今天用的是卢小小特制版的乌溜斩。我觉得乌溜斩这个浮标真的是，我觉得用起来的感觉就跟西景很像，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跟西景很像。然后它就只有插在它上面的止水线的部分是红色的，然后西景是橘色的。我原本以为暗红色的会在池水这边看起来会没有说很明显，但是如果说你的配重配在它的止水线的下面一点点，它会稍微露出一点白色的部分。那你把这一段白色当做止水线的话，其实还蛮显眼的。那我在做钓过程中，它直接冲水波的话也 OK 没有问题。所以我觉得这只浮标还蛮值得入手的。有观众跟我说，就是能不能推荐几款市售能够买得到的浮标？那我这一次去台南，去卢小小钓具店，就特地又去拿了这一只。我看的时候觉得这个标的配色实在是很好看。那推荐给你们，你们如果有机会有看到这只浮标的话，你们可以拿来使用看看，我觉得你们一定会喜欢。那今天就到这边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在底下按订阅、分享、按赞。那今天就这样啦，拜拜。拜。